原本只想安静地愿你一路走好，可是我想了解你。我打开了你的相册，我记得了你那张爱笑的脸，暖心的颖宝宝，每一句话都是真情流露，好几个省略号，表达了他当时的难过心情，泪水模糊了他的眼睛，喉咙也哽咽了，说不出话来。网友们纷纷表示，颖宝宝别哭，你还有我们，我们永远爱你，不离不弃，感动了无数人。人与人之间的情感是件很奇妙的东西，有时无需血缘便可连接在一起，不可分割。或许他会离开。